全国的观众朋友大家好，好欢迎准时收看飆股俱乐部，我是固德投顾总顾问汤顺奎汤老师。4月13号啊，台北股市啊涨19点收盘哦，最高的时候涨50点，然后最低的时候跌16点哦。昨天呢、啊，还是跟你讲啊、哦，就是会弹，但是我讲过不急不徐，看一下成交量，看到无？856亿。还是无量，无量啊，都比无量，还是要持续的整理。勿惊勿喜，最高时候涨50点。昨天叫他谈啊，他大气不敢谈一下，又是讲在前面，又是验证在后。来，那整个大盘的结构，我认为还是不需要太过的一个害怕。选股会涨的，就是一直涨；不会涨的，永远不会涨。大盘涨到这个地方，似乎开始走一波钝化。但是我讲过，会选股啊，这个地方才看得出功力啊。这是一场财富重分配的圣战，讲这么多没有用，天下武功唯准不破。我们重压大买的这一档股票足足已经涨了将近快50%，如入无人之境，持续挑战地心力，它叫做莱斯达，使命必达。它使命必达，它有什么使命？它带着我的会员啊，一路的这种股票你会发现很轻松啊，每天就是哦，要涨停了，老师你叫我大买了200张啊、哦！今天哇又创新高，感恩感念感谢，不会因为投资影响到生活，不会因为投资啊影响到你的工作，不会因为投资啊影响到你带小孩，生活品质啊提升了，这才叫做财富重分配。有没有分配到？啊，上个月有来听演讲的话，我讲我在高考里头啊，上个月来听演讲，我上个月三月的啊、哦、在这里。啊，我有讲嘛，119的价，包括阿哥会起哦，敢买野手，无人敢野手，没有一个掏累累的。来听演讲，我说我送你一档股票，送你一把故乡的泥土。那时候119，一路呢到今天为止148。老师啊，感恩感念感谢，好搞在我的听演讲，真正有谈到，你的会费到底怎么算？这些人啊。德不孤必有邻啊，酒香他不怕巷弄深，他跟大盘什么关系？你不会想看解盘的节目啊？会解盘的我讲过就是套牢，会想看解盘的节目就是套牢。我们跨板块的功力，你是不是套牢？需要解盘吗？啊，但是还是要解盘了、啊，因为这是解盘的节目嘛。啊，那大盘我讲过，昨天的还是一样，因为从时间点来看，今天4月13号，5月份大股东要缴税。所以他势必要怎么样？如果你是大股东，啊，你有假设郭台铭好了，我熬高了被纳税啊，那这个月呢一定赶快卖。那言下之意，这个地方可不可以追？啊，你看他拉上来就是要让什么？要让贵档呀，来买股票，要哪？被纳税了。所以你看绷起来，你看吧，是外资认错行情，拼命补。你看今天演讲会我也讲啊，我也分析过这张股票，本益比只有十，只有十，只有十。1:1的好公司，你看本杰轰两下就上去了。大股东要卖股要缴税，但是卖股不是不好，你看还是一样会涨，反映它的基本面1:1啊，就如同这档股票1:1，没有人发现的一个什么蒙尘的珍珠，它叫做莱斯达，涨了50%，你帮我的老会员分析一下，需不需要卖？欸，多头嘞，看那边卖嘞，啊，但是如果小鼻子小眼睛就会想卖，很多人看我节目啊。也是早就被洗光光了。只股只因天上有人间难得几回飙，一档黑马股啊，送你让你骑啊，你还是骑不掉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最近来找我的原因啊。他们缴了会费就是买一个蛋，没有错吧？来，大盘我讲过，哎，时间点还没讲完。4月13号，5月份大股东要怎么样？要卖股。要缴税，所以他4月啊一定会卖股票，卖，等他卖完之后，后面就是怎样，朗朗乾坤了。他不卖不行，因为他缴税嘛，所以他一定要这样。假设你有20000张某家上市贵公司的股票，你是大股东，你要不要卖？或是你自己拿钱出来缴也可以，啊，你不想卖啊，那你就拿钱自己出来缴，啊，不然就要卖股票，哦，所以也就是说啊，会有大股东要缴税的卖压，另外一个。啊、哦，四月中，6月份呢、啊、是股东会的旺季，所以前2个月啊会停资停券，所以呢停资停券股性整体就会比较不活泼，所以你看今天的成交量，刚刚跟你讲过了856亿，波量，好不好？
所以没有量的情况之下，大股东会卖压，所以你看这个大盘啊，箱型的压抑，在压抑奇怪又不跌呢，因为很多利空啊，哦，最近很多什么哦，韩卡尔文森号，美国开到什么，哦北这个北韩南韩附近准备要开战了，哦金正恩要跟川普开战了，五告 恐怖，奇怪又不跌呢，奇怪，他老是说昨天会涨，别惊，你看今天乖乖就开始去啊，去五十点。也就是说，怎么样？这个大盘箱型的非常的一个强势啊，跨博不会跌就叫强势啊。等到它回稳之后，等它睡醒之后，睡狮一旦睡醒之后，这个大盘本节轰你啊！你要心理准备，以后台北股市都是一万点起跳。这句话你把它写下来，我从八千点我就叫你写下来，九千点我跟你讲写下来。现在九千几啊？现在九千几就要几点就要过万点了，还是一样写下来。现在多少分析师跟你讲拍胸脯要上万点，这个市场就是这样，为什么十个九个被骗，永远会大赚的一定是领先全市场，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来找我的原因啊，包括大盘，包括道琼，包括个股，老师啊，你真的跟别人不一样，都领先全市场，都讲在前面验证在后，你的会费到底怎么算，而且有图有真相，这种电话呢如雪片般的飞来，德不孤啊，他必有灵，酒香它不怕巷弄深啊！来，大盘，我就跟你讲过，它来来回回嘛，所以叫它涨上去，你不要追，也不要高兴，它会拉回，拉回记得要做多。它有放大，它有没有乖乖的拉回？有不？欸，真的拉回。那你如果做多，你是赚钱。上去之后，欸，上不去，没有量嘛，那我认为它还会再拉回，来来回回，结果它乖乖的拉回。拉回还是一样做多嘛，做多你还是一样，哎，没有做多一样做多嘛，它还是会弹，我没有画第二条线哦，它就乖乖的怎么样，哎，一根长红棒表态。那今天4月13号从60分钟线，我还是一样跟你解这个大盘，短线部分已经形成一个短压，如果压回不破还是一样反弹，或是直接出量它还是会再挑战一次反压，但是整个结构就是来来回回，因为4月中啊大股东要缴税，4月中啊因为遭逢所谓的停滞停建期，所以呢盘整很正常，解完了。那要上万点我讲过了哈，台币一直升一直升一直升，好，你会发现一直升，我这里就跟你讲仍然看升。升完之后你看4月13号已经升到这里来。今天晚上好像我录影的时间哦，那到今天晚上凌晨会公布台湾是不是所谓的汇率操纵国。所以你看发现哦，趋势就是挡不住。那钱一直进来，钱升值代表钱热钱一直进来，钱一直进来的情况之下，我认为还是一样，趋势就是看升。短线就跟一档股票一样，涨多之后它会怎么样？来来回震荡很剧烈，震荡完毕之后，我认为还是看升。假设我们美国宣布啊，我们不是汇率操纵国，不是汇率操纵国，哎，彭淮南哇，好好，那我就可以怎么样？开始干预汇市，所以它会怎样？一定会在这个地方挣扎洗盘。会在干预嘛？但是如果我们列为汇率操纵国，那更好玩，它还是会继续升。哦，那也就是说，那我认为站在趋势这一边，它还就是升，因为钱啊，钱一直进来，热钱。这个钱我之前有跟你讲过了，你看一下资金行情，好，大户一直回来，因为大陆在嘛抓炒股票，抓逃漏税，那赶快回来。啊，之前叫他回来不回来，现在不回来不行了，因为他打击炒股票了。还要查税，回来就算了，带很多大陆的入资啊，呼朋引伴，会有资金行情台湾，所以一万点起跳，我这样讲，就如同之前我跟你讲，台币来者不善，有没有？是不是一直升？我都跟你讲在前面了，二月份的事情，一直升升破嘛，那时候还没升破，好，一万点起跳，从月线来看，台币股市也是一样，打了26年的大底，打完之后会涨到哪里去？这里在我趟数回来看都不是高，会涨到哪里去啊？不方便谈太多，你自己看图形就知道。八千点出口连17台，就跟你讲直接看万点，又是领先全市场，有没有？这就是为什么你要看得远，你就不会怕嘛。你跟一般两光分析师一样，看涨说涨，看跌说跌，你当然会怕啊！你怎么不怕？我都拿得出理由嘛，你看有图有真相。八千点跟你讲，出口连17栏，不用怕，直接看万点。理由我都跟你讲，这张图卡用一整年了，有没有？台北股市你看一万点起跳，现在大家都会谈了嘛，后面就不用我讲了嘛。
我说大户回来就真的回来吗？你看，是不是真的回来？有没有回来？咱给报抓嘛。欸、老师他真的回来了，你叫他回来，乖乖的回来。帮我跟你讲嘛，啊，都讲在前面，验证在后。既然会回来，既然它是趋势，趋势就是挡不住的嘛，是不是一直回来？那个钱一直回来，一直回来，一直回来，会有资金行情。台湾啊，台湾，台湾啊，我们又怎样？肥咖条款，我们跟很多国家没有邦交嘛，所以钱很多都 parking 在所谓的香港，后面还会一直回来，不会一口气就回来，全部都回来，惊死人。哦，另外个股的部分，我还是一样，你操作个股的投资朋友，不要乱了步调。哦，虽然它在盘整，大盘在盘整，但是会涨的股票就是一直涨，然后有的股票必须来来回回的做，比如说会涨的股票，莱斯达，它就是一直涨，一直涨，一直涨，一直涨。跟你讲的时候，你看领先全市场，去年底的事情，务必上车。那会贴成这样，我讲过，它一定是怎样，千挑百选，一定是百炼成钢。我说刚开始而已，有图有真相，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来找我的原因啊。既然很有把握，既然求你上车，表示很有把握，一定会大买500张500万。然后后面啊，后面不用买，后面好戏在后，你只要好好享受你的生活。就是因为投资，投资千万不要影响到你的生活。很多人说，哎，老师，我每天看盘、看电脑，看很累。重点呢，也是了几块地，你何苦来哉呢？你三南三北走一回，入宝山而空手回，跟着我们来做，放轻松嘛。大买500张500万，一路过关斩将40波，头也不回，刚开始而已。仍然看涨，压回看法不变，亮灯涨停。哎，老师啊，这支股票刚才你持的嘞，它跟大盘什么关系？汇兑损失什么关系？为什么都不会怕？一路过关斩将，亮灯涨停，喘一下，再创新高，头也不回。我说还没开始，老师啊，你的股票那还你恐怖？谁在大买？外资一路帮你抬轿，看到没有？很漂亮啊！重点是在这个时间点，时间点你要下定决心啊，莫向外头看。回心即是佛，一切都是缘啊！你跟我汤顺奎的缘分到哪里？跟莱斯达的缘分到哪里？完全在于你哦。啊，我做了很多高难度的表，我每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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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跟你讲，目的无他，希望你闻香下马；目的无他，我希望你萧规曹随；目的无他啊，老师啊，可以让你管啊，赚够了啦，小心火山爆发，我看到不？老师啊，那出货吧，涨那么多，出货出不掉啊！涨这么多一点爱细啊，跟大盘一样啊，怎么可能上万点？股票不怕创新高啊，怕不会再创新高啊。今天啊，细为13号啊，100万变147，1000万变1470，是不是换你来告诉我汤顺奎啊？固德投顾到底是最会照顾会员所得的投顾，一档股票见真章啊，天下武功唯准不破，讲这么多解盘都没有用，一档股票看尽一个老师的功力、专业、实力。今天4月13，莱斯达今天持续创新高，会员啊账上已经获利47%，获利爆了安全带爆，仍然看涨，选对股票不必管大盘，赚钱他轻轻松松。会员啊，请不要因为赚太多47%而跑短线。所以，你现在有在参加老师的，或是你曾经参加过老师的，你有没有收过这种口讯？公开在节目上讲，秀给大家看，让大家流口水，让多少分析师眼红，因为他从来没发过这种口讯啊！47%不准跑哦，很轻松哦。会员，请不要因为赚太多而跑短线哦。不要小鼻子小眼睛，这个才叫做财富重分配啊！你为什么错过？为什么来找我都无话可说，有口皆碑啊？为什么来找我都是亲戚朋友介绍的股市饕客？为什么 ？Why？ Tell me why？ 因为讲在前面，因为验证在后，因为无话可说啊！47%，100万变147，你整路一路一路看，1000万变1470，你错过莱斯达。这一档股票啊，同一批人，听得懂吗？哦，听得懂就听得懂，听不懂我也没办法。同一批人，百发百中，务必上车，季报会很漂亮哦。跨出第一步，一世成主顾。你跟这一档股票的缘分，跟我汤老师的缘分到哪里？结缘。
十年修得同船渡啊，百年修得共枕眠啊。看一下，剩最后79个名额，广告中的电话你自己三家运用。我们进一段广告，回到现场来。Panasonic 空调省电第一，现在买好礼五选一，直到四月底。Panasonic。投资是一件很轻松的事，你做得到吗？理财需要很专业的背景，您知道吗？富德同步拥有证券及或双证照的专业投资公司，网罗各界精英，标股千挑百选，期指多空双向，全方位帮您理财规划。一通电话加入共创双赢的财富巅峰。富德同步致富专线02-2578-3000。牙齿酸痛，使用贝利达牙膏，内含专利纳米分子，可填补珐琅质。牙膏新科技，牙齿新世纪，贝利达牙膏。被一立修搞得唉声叹气、愁眉苦脸吗？找中保无限家开店快手就对了。开车的时候有 Airwave 在手。随时随地让你觉醒一下。花金菇，花金菇，香香细细，幸福快乐的种子。Fly fly 飞呀飞，飞呀飞，创造生命的感动，点缀浪漫的岁月。2017萤火虫国际年会在台北。我是你们家的宠物，我总是待在床上，只是你们看不见我。我是你们家床上的城南。新一代完美管家，先深层拍打，再强力吸螨，三合一 UV 净螨科技，新一代完美管家。不，别出来啊！用全新高露洁口气健康专家创新配方，含口气抑制科技，全日减少细菌滋生率，帮助对抗口腔异味。全新高露洁口气健康专家，中了，又中了！零度零超好中，买了就知道，还有百万修旅车等多项好礼，总中奖率超过30%，零度零好礼抢不完。30年前大韩航空爆炸案，当时造成机上115人罹难，无人生还。我们找到当年美艳的女特务金贤姬执行任务的画面，还原那一刻的惊悚现场。请锁定周5上午9点台湾新闻眼。北韩酝酿第六次核试爆，美国动武舰在舷上，38度线战于密布。中视记者尹志刚、潘建任深入美韩军演现场，亲赴萨德基地挺进打雷电。4月11号起，请锁定中视新闻，朝鲜半岛危机最前线。人不轻狂枉少年啊，股票不飙啊，枉当投顾老师啊。我汤总的股票飙不飙啊？精英之后莱斯达8183都是今年的飙股啊。你看，当千帆过境，当两岸猿声啼不住，当飙股已过万重山，回首来时萧瑟路，他恰似飞鸿踏雪鸟，我想变你都很难。很多美好的仗我们都打过啊。那这档股票我们还在打，你看财富重分配，分配一直分配，一直分配，一直分配，你呢？黑天鹅、卡尔文森号，那你就慢慢怕吧。来，最近的道琼昨天做一波的拉回，我讲过还是不用怕，因为它完全玩弄于股涨之间哈。来，那之前我跟你讲过，大盘美股啊，美股啊，我说它刚开始18000飙出去了，对不对？那这一波之前啊，你看我那时候15000，我跟你讲也来到家，看我怎么看大盘的美股，它乖乖的来到这。后来我说过它上去不会回来，就跟未来的台北股市一样，上万点之后就不会回来了啦。道琼就是以后的台北股市啊，上万点就不会回来了啦，就不会回来了啦，不会回来了啦。有没有19000了？15000，你看19000，我都跟你讲啊，20000了。有没有21000啊？来到这里之后，我跟你讲，该整理了。这里我就跟你讲，该整理了。有没有有缺口了？
你不要去追了，捷径缺口。该整理的会整理多久？啊，我就三个月嘛，叫他整理，他开始整理，我预估整理三到六个月，现在才整理两个月，啊，他今天还要以后还要整理很久嘞，三到六个月，为什么六个月？啊，因为川普的政策出来还要经过国会通过，都半年以后的事情了嘛。先涨题材，再跟股票一样盘在营收，营收创新高继续喷。如果川普做的不好，就回到原点，就这么简单。汤老师的节目看一下，啊，中视2:30，啊，其他台中华财经台早上8:30，下午10:30，啊，做股票很轻松，交给我就对了。固德投顾建立的是共创双赢的模式，轻轻松松 Q 卡两嘴酒啊。来，我的节目叫什么？看一下，因为很飆，所以讲三次。人不轻狂枉少年，股票不飆枉当投顾老师。莱斯达飆不飆？你很清楚啊，涨成这个样，我们还是不出，有没有？47%，一跌了。看我的节目，来听我演讲的，哪一个没有赚？哪波探牛机啊？请你向右转，面对墙壁撞三下。当千帆过尽，当两岸猿声啼不住，很多的标股啊，它恰似飞鸿踏雪泥，它反走过是会留下痕迹的。我汤顺辉，我想骗你都很难啊，因为白纸黑字，因为有图有真相，因为讲在前面，验证在后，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来找我都无话可说的原因呢、啊。我们都领先全市场，精英、金星太多了，现在的莱斯达，讲在前面，验证在后，有图有真相。老师，你的会费到底怎么算？这种电话如雪片般飞来。元泰，我说成吉思汗元太祖，成吉思汗元太祖，原成吉思汗元太祖大买，准备大买，赶快上车，手续办一办，吹口哨上车，大买完毕之后按表操课，后面就不用买，后面让市场来决定，重压，喷出去，这个才叫做财富重分配嘛。4月13日又创新高了，又是两根停板，两根半了。最是人间留不住，朱颜辞镜花辞树。为什么你不在车上？同开，很多美好的胜仗，我们持续在打，对不对？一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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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都是有图有真相。我想骗你都很难啊！这就是为什么来找我都无话可说啊！老师啊，你的会费到底怎么算？奇怪，你讲的股票怎么每天一直涨，而且涨赚这么多会还不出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100万变168，1000万变1680，仍然看涨，今天也给够了吧？财富重分配就得到好的股票，就是要狠狠的赚。同开跟莱斯达一样，狠狠的赚。很多美好的仗，我们今天要打完了。大和战舰舰核心啊，我说还没开始，一路一路亮灯涨停，水。为什么你都不在车上？这才叫财富重分配。你要稳扎稳打，让你的财富重分配。要不这个也买，那个也买了，大多头满天转金条，被杀无半条，涨了2000点，只赚20000，只赚2000，你是对还是不对？滔滔江水，你只举一瓢饮。这么好的盘，百年难得一见，要上万点了，你只赚20000，你只赚2000，我都帮你捏一把冷汗了，啊？那量能不够的情况下，有的股票我们就来回做小不点 ，little 利特，上车就对了，亮灯涨停，叫你不要追了，我们出清了。你看，20%收起来，拉回，再买回，接下来来回回做，因为大盘没有量嘛，又是800多亿，有的股票涨不停，有的股票我们来回做，持续的财富重分配，有台北股市真好，每天财富重分配。老师啊，建议一下。好，以后礼拜六、礼拜天都开盘，钱就是这样赚了、啊。很多美好的仗啊，我们大波段还是一样不出，务必上车。主厨推荐华进跑道华通啊，务必上车，一路享受好山好水好风景的好盘。得到好的股票啊，就是财富重分配，完全不用鸟大盘，一路一路一路，你看都是三大盘都在买。这不是很好吗？共襄盛举，你只要站在趋势浪头，乘风破浪，过关斩将，又是43%，有没有？一路我都有跟你谈啊，拉回我也跟你讲啊，别惊，别惊，别惊，仍然看涨。今天4月13日又转强了，整第一波
整理完，准备要走第二波，看法不变。你玩电子股被最近被电的死去活来，我们啊死抱活抱不放。啊，你错过来是打47%，同一批人，听我讲，同一批人，又是千挑百选，又是百炼成钢，百发百中，务必上车。好，很难猜，对不对？那就不要猜，只要一球无价宝，难得有心啦。你只要跨出第一步，啊，看过黄山不看山，一试成主顾。一律结缘价，不管你参加哪一种啊，广告中的电话你自己参加运用，剩最后79个名额。这一档股票，它在季报的部分呢、啊，会非常的亮丽哦。那、啊、听得懂就听得懂啊。这档股你真的有兴趣，真的有兴趣。我讲过跟莱斯达同一批人，真的有兴趣，想尽办法打电话进来问啊。那把赚钱的欲望跟企图心拿出来，跨出第一步，一试成主顾。不管你参加哪一种，一律结缘价，最后79个名额。广告中的电话自己三家运用，物质敌之不来，是无啊。有标股以待之，明天见。本公司与分析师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升级搭载 Sport Mode 6 SRS 气囊 All New Altis 全新改款耀眼登场， Toyota 好礼惊喜送，入主就享最高60,000元梦金，最高3年零利率，政府旧换新补助，先领50,000不用等，限时好礼，错过不再。守护台湾海岸，您买 Toyota 我种树，请搜寻一车一树。投资是一件很轻松的事，你做得到吗？理财需要很专业的背景，您知道吗？富德投顾拥有证券期货双证照的专业投资公司，网罗各界精英，标股千挑百选，旗帜多空双向，全方位帮您理财规划。一通电话加入共创双赢的财富巅峰。富德投顾致富专线02-2578-3000，被一粒一休搞得鸡飞狗跳的吗？找中宝无限加开那快手就搞定了。投资是一件很轻松的事，你做得到吗？理财需要很专业的背景，您知道吗？富德投顾拥有证券期货双证照的专业投资公司，网罗各界精英，标股千挑百选，旗帜多空双向，全方位帮您理财规划。一通电话加入共创双赢的财富巅峰。富德投顾致富专线02-2578-3000，02-2578-3000。啊！只有一张机票，我才不会带咖啡自登机呢。和黏人的食物说分手，牙齿变干净，笑容更自信，吃完喝完嚼 extra。要找你理想的饭店，就用 Trivago 吧，输入你要去的地方。